中兴高中每学期都会定期举办不同主题的展览，本次也特别邀请到纸雕艺术家甄玲兰来到图书馆中展出他自学的纸雕作品，每一幅画都相当的逼真，因此小芳也希望借着这些作品来培养学生的美感素养。中兴高中办理这个学年度第二展次的艺展，很荣幸邀请到我们在地的艺术家甄玲兰老师来办理纸雕的艺展，所以呢，我们这一次邀请甄老师来办理这样的展览，也是希望同学可以了解到艺术创作是多元的媒材来构成的。其实这次在中兴高中的艺览这边展的话，主要还是以鸟类的话比较居多，因为鸟类的那个工的话，它会比较细腻，然后比较能够呈现那种刀工的技法。县议员曾正言感谢小芳的用心规划，相信借由展览，学生能够从作品当中学习到许多纸雕的技法，未来若有兴趣学习，相信能够成为一名优秀的艺术家。感谢我们的中高中的校长有办一个艺术展，就是请我们的纸雕的老师曾老师曾林兰来一个做一个艺术的这个展览，希望说每位学生以后好好的学习，将来就成了的艺术家。看这个美展就是到10月14号，我们有兴趣这个纸雕的乡亲站来参观。为了让美学素养落实于学生的生活中，中兴高中也期望透过展览培养学生观察事物的能力，进而发展出属于自己的美感。而本次的展览到10月14日为止，欢迎有兴趣的民众都可以来到中兴高中图书馆参观。记者邱秉俊南投市采访报道。